sorry for your loss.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菊娜。今天我就要一口气把秋冬大衣跟羽绒服的所有挑选要点都给大家讲明白。之前我在做秋冬外套测评的时候，收到过最多的质疑就是我人在广东这么暖和，怎么会知道什么大衣保暖呢？所以这一回的这个专题挑选指南，我认真准备了许久，决定要一雪前耻，在零下-5度的冰场里夺回属于我的一切。这一回我把要推荐的羽绒服跟大衣分成了3档，适合5至12度左右气温的，适合0至5度左右气温的，以及适合零下气温的。5至12度适合的大衣我自个儿测，而为了找出适合0至5度气温的衣服，我把手头所有样子我喜欢的大衣，以及我12月10号 B 站直播选品中的大衣寄给了一位我在北京的朋友，拜托他混着穿了1个月，从中挑选出来了所有他穿着不怎么冷的，写了一份测评给我。而至于零下气温的大衣和羽绒服，我找到了一家温度在-5度左右的冰场，也是带着这些所有的大衣来到冰场，每件穿着在里面站着不动，各待10分钟。我害怕有一些朋友可能会觉得-5度还是不够冷，所以为了最大限度的考验这些大衣跟羽绒服的能耐，我在他们里面穿的都是比较薄的衣服。如果我穿着薄到透肤的衬衫和这件大衣能在-5度里扛住，那么你在里面穿上厚毛衣和厚袜子，应该还能抵御更加低温一些的天气，并且我也有考虑到干湿以及刮不刮风这些因素，因此我们还带来了一台强力鼓风机，拉到最大对着我吹，看看每件衣服够不够扛风。此外呢，我也考虑到了个人体质的问题，为了让测评结果更具说服力，我请来了我团队的姐姐们跟我一起测，4个人一起穿着衣服在冰天雪地里罚站。今天这期视频就是我们测试完了之后的结果汇报，并且因为之前很多观众领导都会跟我反映，觉得我在测评衣服的时候对面料不够重视，这一回我在直播选品过程当中有幸参观了很多工厂，也和很多品牌的设计师进行了沟通，认真的去了解了秋冬大衣跟羽绒服的面料。虽然我懂得依然不算多，但是我想把我学到的分享给大家。那么在本期视频里面呢，我会先快速的强调几个大衣可能在布料方面大家容易踩坑的地方，然后我会把我找到的适合各个温度的衣服介绍给大家。介绍完毕之后，我视频当中推荐的每一件衣服它们具体的布料情况，我给大家直接做了一个 Excel 表格，方便大家什么时候需要了就自行查阅。如果你们实在不想看表，就想听我说，没问题，那也可以。我明天会专门来开一个聊天直播啊，在这个里面呢跟大家一起就聊着天，详细的讨论一下咱们秋冬大衣的一些面料，因为我觉得我学到了很多面料知识其实是不全对的，然后所以像有一些点我自己也会觉得疑惑，像这种我认为处于灰色区域的知识，我在视频里面直接跟大家分享出来，去简洁的用一句话来跟大家说对错，我觉得是不合理的。如果要是一个个展开给大家细讲，这个视频会变得很长，所以说以一个聊天直播的方式，大家如果想的话，明天可以来。如果要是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请帮我长按点赞3连支持一下，拜托大家。在这里提前感谢各位观众领导为我刷的1000个弹幕和1万次转发。在这里还是要再一次为自己宣传一下，在12月10号我会在 B 站进行我的第2场以服饰鞋包为主、以日用百货为辅的直播带货。今天这些推荐的衣服不一定会全有，我会按照大家反馈给我的喜爱度来上。如果让大家感兴趣，也拜托大家一定要点击现在出现在屏幕旁边的这个预约按钮，或者你出现在这个屏幕底下，你也会看到一个一直放在这里的一个大长条，这个东西也是你可以点击预约，然后或者你也可以进入我的主页，它的右下角有一个小喇叭，你可以点击那个小喇叭，然后你也会出现这个预约按钮，你也可以预约，或者你还可以看我的动态，动态里面的置顶那一条的下面就有一个预约按钮，你也可以预约。因为我们是需要通过这个预约人数来跟卖家台子备货的，我们这一次呢希望给大家尽量的去准备尽可能多的现货，真的拜托大家多多预约，帮帮我。我会把我的身材数据放在这里，一定要注意一下我的肩宽数据啊，我大衣都买 L 码，跟这个肩宽数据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有一些大衣哪怕你可能身材比我丰满一些，但是如果你的肩宽比我窄，你也是不需要穿到我这个码的。那么接下来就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实地冻完之后发现的一些跟我原来想的非常不一样的大衣跟羽绒服的挑选要点。首先第一个是一个我说起来觉得非常的迟疑，因为可能跟很多人包括跟我原来想的都不太一样的一个观点，就是在价格差不多的情况下，是入门级的羊驼毛大衣更保暖，还是比较重工的羊毛大衣更保暖呢？之前很多笔记里面我看到大家都在说，如果说你有1-2千块钱的预算，那你能买到入门级的羊驼毛大衣，你就不要去选择羊毛大衣。顺便啰嗦一句啊，羊驼毛就是羊驼身上的毛，你知道吧？然后羊毛呢，它是绵羊身上的毛，这俩玩意儿呢不是一种动物身上薅下来的，你知道吧？但是亲测之后，我想在这里斗胆提出一个不一样到我自己都有点迟疑的观点，就是如果你最在意的就是保暖，那这个价位我还是更加推荐你去选择比较重工一些的羊毛大衣，因为它真的会更暖和。注意一下这个地方，我说的不是羊毛
毛比羊驼毛更暖和。我也绝对没有说羊毛这种面料比羊驼毛更好的意思，因为事实就是羊驼毛就是比羊毛更贵。我在这里想表达意思仅仅是，如果你的预算购买的是一件重工的羊毛大衣，或者一件入门级的羊驼毛大衣，那在只考虑保暖的情况下，我会更建议你选择前者。比如说，大家请看这两件价位差不多的羊毛和羊驼毛大衣，羊驼毛这一件甚至要稍微贵一点。如果要是你说手感的话，那一定是羊驼毛的这一件更好，因为它摸起来就像我们家小猫的采奶天堂，而羊毛的这一件摸起来，我可以说是比我的心肠还要硬。但是在那个零下-5度的冰场里，这件羊毛大衣，我和我的团队里的姐穿上之后，还能从容地吟上一首逆风如解意，容易莫摧残。而这件羊驼毛大衣让我哆嗦的仿佛刚考了70多分，要拿卷子给爸妈签字。这一件穿上完了之后还是挺冷的。如果说你是更考虑，比如说这件衣服它看上去是不是那种毛茸茸的感觉，质感怎么样，摸起来滑不滑溜，如果你在意的是这些的话，这个价位的羊驼毛大衣很值得你去选择。但是如果说你现在最重要的要考虑的就是保暖性，然后在这个价位下，我可能还是会比较推荐大家试一试重工一点的羊毛大衣。我发誓这个跟我这回卖什么东西真的一点关系都没有，因为我两样都卖。那么第二个我们在买大衣的时候看到面料可能会比较犹豫的地方，就是比如说一件10%的羊绒，90%绵羊毛的大衣和一件100%绵羊毛的大衣，这俩玩意儿在保暖性上有区别吗？亲测之后，我可以非常诚实的告诉大家，我认为基本没有任何区别。后来这个问题呢，我回来之后我还请教了一些品牌的设计师，得到的答复是说，一件大衣里面至少要含30%以上的羊绒，才会让这件大衣的保暖性跟一件纯羊毛的大衣比有明显的区别。否则的话，像那些10%、20%的羊绒加进去，一般来说都不是为了衣服的保暖性，而是可能是为了这件衣服面料摸起来的手感跟看起来的质感。第三个，我在亲测完了之后，觉得跟我以前想的很不一样的东西，就是关于这个双面呢这个东西，它真的会比一些单面大衣更加的有保暖性吗？那么双面呢非常通俗的说，它其实就是指的外面的面料跟里面的面料是一个面料的大衣。比如说，如果你外面是100%羊毛，它里面这一层也是100%羊毛。在亲自动过之后，我发现这些双面呢的衣服，它跟里料是比如说聚酯纤维啊、同胺纤维啊，甚至桑蚕丝的衣服相比，最大的区别在于，在你刚穿上身的那一刻，它里面那一面你体感上面没有那么凉，就是你一穿这件衣服，你就觉得这件衣服是温的，好舒适。但是你要说保暖性呢，那真的不太一定。比如说一件双面呢的羊毛大衣和一件用料更加重工的单面驼绒大衣比，那肯定还是后者更暖和。但是呢，你要说一件双面呢的羊毛大衣跟一件单面的羊毛大衣比，我个人的感觉是你穿上的那一刻，双面呢会让你觉得更温暖。但是你要说长久谁更保暖吧，不是特别好说，因为我每件衣服就在那个冰场里面站着待了10分钟，所以我不太敢跟大家把这个话说死了。但是我觉得最明显的其实就是你刚穿上那一刻的感觉是非常明显的。所有双面呢的衣服穿上完了之后，我的感受都是这件衣服是温的。最后一个就是羽绒服，它一定会比大衣暖和吗？我跟你们说，真的不一定。就是我真的很绝望，你们知道吗？我前段时间的时候，我遇到了一件长得特别漂亮、清新脱俗的羽绒服，我好不容易争取到了让这件衣服上直播的机会，然后我把它带到冰场里面，穿上的那一刻，我的沉默震耳欲聋，因为我哆嗦的特别大声。冷死我了！这么冷吗？我这个真的冷。对，就是这件羽绒服，它穿上的感觉就像是给我原本冰冷的心轻轻的套上了一个塑料袋，让我的一颗真心看上去就像是它刚刚吃剩下的外卖。事实上，就是我在打包吃剩下的麦当劳的时候，我都不会像它那么漫不经心。就是这个世界上到底哪里来的这种穿了跟没穿一样的羽绒服啊？回来之后呢，我也痛定思过了一下，我认为问题主要出在了我当时看到了它是一个鹅绒的填充物，我就觉得哇，这个衣服绝对保暖性没有问题，但是我忽略了它的充绒量只有150到170克。作为一件长款羽绒服，我觉得充绒量至少要达到200以上，它才能有一个比较保暖的效果。就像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件我一起带过去的充了450到485克的白鸭绒大羽绒服，保暖性真的是把它吊着打呀，好吗，朋友们？就我认为大家还是把充绒量放在鸭绒、鹅绒之前考虑。我个人感觉呢，就是这件薄薄的羽绒服，它虽然长得很好看，但是它适合的温度真的只有5度以上。但是我就一直在想，我就觉得你都5度以上了，这个温度真的会有人选择羽绒服而不是大衣吗？如果要是有很多朋友真的会这样选择，真的还是想要这一件羽绒服的话，大家可以在弹幕跟评论里面告诉我，我就会把它保留在直播当中。但是如果说大家都跟我一样对它充满了一些困惑的话，那这件羽绒服我们就下掉了。接下来呢，我就来隆重的宣布所有让我穿着薄衬衫扛住了零下-5度的羽绒服和大衣名单。首先我们来公布我们的全场 MVP， 就是来自 Alpha Kiva 的这一件黑色羽绒服，它真的是一件暖和到我死死抱着衣服哭着求我的姐姐们千万不要让我换下来的衣服。其实在很久以前的视频里我就已经推荐过它了，这件衣服从我推荐过它开始一
一直到现在他们家一直在进行各种各样的改版。现在我拿到的这一件呢，它全身上下冲了260多克的白鹅绒。那么像这种表面上面没有格子的羽绒服，我最害怕的就是他们穿久了之后羽绒就会往下跑。但是这件衣服咱们就不需要有这个担心，为什么呢？因为它其实里面偷偷的给你缝了格子，它只不过是外面给你盖了一层平整的布料，所以你从外面看不出来那个格子了。但是里面人家那个格子是给你缝死的，羽绒都牢牢锁在格子里面，一点都不会往下跑。我从来都没有想象过我有一天会用修饰身材来形容一件羽绒服，但是这件衣服它做到了，以至于我站在冰天雪地里面，麦克风都冻没电了，我还可以流利的大声喊出它的卖点。我跟你讲，这件衣服特别厉害的地方，首先它虽然表面是平的，但它其实里面是缝了格的，所以它的鹅绒是不会往下跑的，它里面是压实的用鹅绒。其次就是你看我这件羽绒服穿完了之后，它是不臃肿的，它是怎么达到的呢？就是它为了让你这个身形可以就是有宽的地方有窄的地方，它每个地方缝的鹅绒不一样，但是呢它没有忽略保暖。你就比如说腰，它可能这个地方稍微缝少一点，但它后面就会缝得很厚。我现在穿上去觉得它后面有一块绒牢牢的贴着我，就很暖和，你知道吗？真的很暖和，就是小公主，你知道吗？就是人的一点感觉都没有。衣服前面拉链跟扣子一应俱全，全系上之后，哪怕是鼓风机对着我吹，我都可以对着鼓风机摇花手，特别好看，没有缺点，非常保暖，直播会上。第二件衣服就是来自 Rose Lily 的这一件西装领大衣，尺码我会给大家标在公屏上。我其实到现在都不是特别理解为什么这件衣服可以扛住-5度那个天气，我真的不太理解。就是它让我在-5度的那个冰场里面，当时真的觉得好从容，就是不冷哎，家人们。哦，这个可以，这个还行，我觉得0度左右，-5的话里面穿厚一点，我觉得还可以。她就像是一位会出现在古早言情文里面的冰山女主角，看起来特别冷，但是实际上特有温度。然后因为不相信我自己的体感，我还跟我团队里面姐姐们轮流着穿了一遍，大家都表示非常震撼。有一位姐姐她里面穿的是卫衣，然后她穿着这个卫衣再加上这个大衣之后，在那个冰天雪地里面，我的天呐，表情非常的从容，你知道吧？我当时里面穿的是一件衬衫，外面加这个，我的感受是30分钟内没问题，但是如果再站久了再不动那就不太行了。而且这一件她跟我推荐过的很多这种西装领的大衣有一个非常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的肩宽。我一般推荐这种大衣我都会要那种肩特别宽的，因为我本人肩宽嘛，我就喜欢那个味儿的。但是这一回呢，也是听取了很多朋友们觉得，就是如果我肩窄的话，在我的直播间里面买这种大衣真的很难。而这一件就是我这一回碰到的肩宽最合适大部分人的一件衣服，它在我身上穿最大号就属于那种正合适的感觉。然后我团队里面的姐姐们有肩宽36的，然后穿这件大衣也非常合身。但是要注意的是，我吹鼓风机的时候，觉得这个胸口空荡荡的部分还是比较刺激的，你知道吧？所以在有风的地方建议搭配围巾穿。接下来我们就来说这一件来自 Vermo 的棕色长款羽绒服，这就是刚刚把我从那件白色羽绒服里救了出来的大羽绒服，充绒量有450到480克，就是这是一件你只要看到它，我不需要多介绍，你就知道它一定很暖和的羽绒服。它的长相已经说明了一切，穿上之后我就觉得我自己变成了一只幸福的小熊。哇！不好意思，朋友们，我们的麦克风刚刚冻关机了，所以接下来我将冲着大家喊话。虽然麦克风冻关机了，但是这件衣服让我重新开机了。这个帽子它还能这样再系一下，这个有点东西。我们现在这个环境是-5度，然后我们每件衣服还会吹风，然后所以它实际温度可能会比-5度更低一些，并且我里面穿的是非常凉快的衣服。所以说呢，如果在这个环境里面现在可以扛下来的衣服，一般来说你出去，我觉得-5至-10是没有问题的。让风雨来的更猛烈一些吧，你知道吗？就是。然后它其实还有白色的版本，所以如果要是大家不喜欢这个颜色的话，也可以考虑一下白色的。我们这个麦克风现在还有最后一点电，我要用它来看这一件，据说是3D 打印的衣服。它要是不暖和，我跟你说，我就暖和吗？这哪暖和了？它那10层面料都烂到哪儿去了？就是据说这件衣服用3D 打印的技术，把11层面料压缩成了这薄薄的1层。这个里面居然还有羽绒，据说特别的保暖。但是我现在就是想说，你还不如把那11层面料还给我。你这个技术真是白白浪费了11层面料，好冷啊！下掉，现在就给我下掉！接下来，请看这一件来自 Chic Joke 的白色羊驼毛大衣。很多大衣让我在那天零下5度的冰场里面想摆烂，但是这一件大衣让我在那天零下5度的冰场里面想摆 pose。哇，这个好
好暖和，这个脖子这样就好舒服。这件外套这么穿，其实保暖程度跟 Vermont 那个羽绒服差不多，一点都不漏风，而且特别暖和。哇，羊驼毛真的有点东西，就是它比大部分的羊驼毛大衣都要厚很多，而且领口呢还有一颗能把这个衣服牢牢的贴在脖子上面的扣子，穿上之后严丝合缝，一丝风都进不去。但是同时啊，要注意一下这件衣服的下摆，我不知道为什么这里你扣得那么紧，但是下摆没有扣子。虽然说你把它下面那个带子系上，我对着鼓风机吹自己的时候确实没有感受到有风进来，但是我还是要提醒大家注意一下这一点，就如果要是你觉得下面这个扣子很重要的话，这件衣服你谨慎选择。对比一下薄厚，你就会发现它真的比大部分的羊驼毛大衣厚出快2倍，而且摸起来又舒服又暖和，还长得贼好看。接下来呢，请看这件来自 Moveband 的羽绒服。这件衣服呢，它被分成了2层，有里面的羽绒层和外面的防风层。它这里是可以分开的，你看这里是一个羽绒层，它外面还有一层是防风层。它这个甚至有2层拉的呀，你可以里面拉一层，外面拉一层。拉完了之后，它这个口特别紧，所以你几乎就是一点点你风都灌不进去。这件衣服当时有一个姐，她负责把衣服拿给我嘛，然后她接过我这件衣服的时候，她就说哇，这个羽绒服里面是暖和的，就是它真的脱下来完之后，你摸它那个内胆全都是热的，保暖性跟防风性都非常之好。我穿着它站在鼓风机面前，看鼓风机就跟猫和老鼠里面的大狗看 Jerry 一样，感觉鼓风机比我更弱不禁风。我跟你们说，我真的不骗你们，这件衣服吹了跟没吹一样，就是我甚至脸都不冷。这件衣服我知道它原价很贵，但是我们如果要上的话，我们谈了一个很厉害的折扣，它最后只需要3位数。如果要是有需要的话，可以来我12月10号的直播间。再然后我们来看这一件来自 Fabric 的深棕色西装领大衣。这件衣服我们露出过一次，大家都觉得它长得贼好看。我这么厚的一张脸皮裹在这件衣服里一对比，看起来也都没有那么厚了。它的布料非常厚，非常扎实，就是那种狂风袭来我人吹跑了，衣服恨不得在原地还没有动的那种感觉。保暖就像健康的爱情一样可贵，长相如同畸形的爱情一样精彩，让人欲罢不能。我真的非常喜欢。帮我扛住了-5度气温的大衣，还有这件来自 Chic Joke 的雾霾蓝羊驼毛大衣。因为我这一次橙色软件做羊驼毛大衣的店家，我几乎全都买来测了。我确实觉得 Chic Joke 这个牌子的羊驼毛大衣，我测试的这几件是保暖性上来说比较厉害的。但是这一件啊，实话实说，我觉得它属于勉强撑住了，就是它能让我面无表情的待在冰场里面，但是呢，可能就是笑不出来的一个状态，你知道吧？如果要是说这件大衣里面你配上一件厚毛衣，我觉得它是做得到的。最后呢，我们就有2件特别贵的一起给大家说了。这2件大衣呢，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确实温暖了我的身体，但是价格呢冰冷了我的心。一件来自 Saint Laurent， 我真的非常喜欢他们家所有肩宽翼领的西装跟风衣。之前我有一组图就是穿着他们家的西装拍的。另外一件呢来自 Max Mara， 这是一件100%驼绒的大衣，后面呢有一点像是做了鸭褶一样的巨大的摆，不是那种压实的褶，就是可能它后面有一段是那种大衣面料很多的感觉，我非常的喜欢。接下来要公布的是所有我北京的朋友测完了之后觉得扛住了0至5度的气温的大衣。首先是来自 Liam 的这一件橘红色大衣，这件衣服最大的特点就是好看，真他妈的好看，就是你走着路，你低头看一眼自己砖红色的袖口，都想表演一个原地空气投篮一般的好看。每看到这件衣服，我就有一种火锅开了我可以动筷子了一般的心情。但是我也提醒大家一点，就是我觉得这件衣服扛住的温度呢，顶多也就是个3到5度，好吧？你再往下呢难，因为这件衣服在冰场里面差点没有把我送走。真冷啊！大雪冻不死我的大衣，还不如直接冻死我。你的里面穿上比薄衬衫跟薄裤子稍微厚一点的衣服，可以扛住0上2到5度的气温，好吧？但是最万幸的就是这件衣服，因为它太美貌了，然后所以你搭配很多那种保暖的衣服在它的里面，它能让它们显得特别好看。它的袖口宽松，很容易套厚衣服，有蝴蝶结领口呢，又很适配高领衫，能让一切保暖的东西在它里面显得漂亮起来。第2件就是来自 More 的这一件粉色连帽大衣我真的一直都之前非常的不能理解大衣戴帽子的意义到底在哪里，直到我在冰场里面待了1天，那凛凛的寒风给我本就不富裕的脑细胞来了一个雪上加霜。因此这件衣服的连帽现在深得我心，因为它不光是一个帽子，还是一个没有那么容易被风吹跑的帽子，就是那种很大很大看起来很炫酷的帽子。那种帽子我对它最大的疑问就是这玩意儿有什么用？你风来了我的帽子不就过去了吗？它是一个难得的不是肉粉色的粉色大衣，配上棕色系白色系的包包都很适合。接下来我要推荐的是来自于 Unica 的这一件羊毛羊绒大衣。这件大衣怎么说呢？我真的对它很失
失望，就是我失望，但是还推荐它，但是还是失望，因为它长得太漂亮了，你们知道吗？这是我穿上完了之后，我看着镜子里面，我觉得哇塞，我太惊艳了的一件大衣，就是那个领口那个衣摆的流动感太美了，你知道吗？而且它非常舍得用料，衣摆左右晃一晃，我的妈呀，这不得把我迷死！但是那天在冰场，它真的让我太冷了就是我非常确定，我穿着它的时候，有那么一刻，我真的要被冻哭了，冰冻3尺，感觉就是它的一日之寒呢。它虽然是羊毛跟羊绒，但是它的羊绒真的就只有一点点。在保暖性方面呢，你穿上厚衣服，我觉得最低能扛到1至2度，0至5度这个温度配合厚衣服 OK， 零下不要。但是真的就是朋友们，太好看了，你知道吗？这个版型真的好漂亮。因为这一次我是用温度来分类的，所以我要把衣服够不够保暖作为我测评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但是在把它们放进这个考核标准里面之前，我最先确保的是这些衣服的版型我必须要喜欢，因为我认为衣服的版型是非常重要的，也应该被算在评判衣服好坏的标准里。我经常会看到在红色软件上面，很多朋友会发那种衣服的水洗标，然后发出来之后问大家说，哎，你看这件衣服的面用料它值不值这个价格？我确实认为面料是评判衣服价值的一个重要因素，但是我还想在这里斗胆发表一个没有那么受欢迎的观点，就是咱们不要100%的用面料去评判一件衣服的价值，因为我始终都相信一件衣服的版型是非常值钱的，制版是在设计衣服的过程中的一道非常重要的工序。比如说大家请看这一件来自中子欣的大衣，说实话面料非常一般，但是它的版型就非常特殊，不像是很多大衣涂有面料版型却千篇一律，所以我也愿意花钱去买它。还有比如说这件来自我写在屏幕上面这个牌子的大衣，它的面料就是羊毛混纺，非常普通，但是我从来没有买到过任何其他牌子的大衣能够把收腰跟肩线做得这么漂亮，那我也会忍不住带它回家。如果要是有朋友跟我一样非常想要一件白色的很适合秋冬的大衣，在这个温度区间里，我要推荐的就是来自30R的这一件，它的领子系上很秀气，敞开穿又很霸气，因为它这个扣子呢可以扣得很高，所以并不是很挑内搭的款式，你不管怎么穿，一套它基本上都非常好看。除此之外，0至5度这个气温还要推荐的是来自于 Blue Arrow 的这一件蓝色大衣，我真的特别喜欢这件大衣的这个蓝，就它蓝的特别正好，既不会显得饱和度特别高，但是又不会显得过于灰调。如果要是你跟我一样是一个就是冬天的时候可能素色的内搭更加多一些的人，那我非常建议，假使说你想尝试一些色彩的衣服，咱们就可以选择这个色系的大衣，因为它跟所有像灰色呀、米色呀、白色呀，甚至黑色呀这些内搭都配起来特别的到位，跟更加鲜亮的颜色，比如说像橙色呀、红色呀，也都很能驾驭。我这个里面穿的就是一件偏亮色的裙子和一件有玫瑰花图案的衬衫，我真的是找了很久，终于找到了让我这么满意的一件蓝色的大衣，所以冲着它这个颜色，我觉得就是一定要在这里推荐给大家。最后呢，还有2件我们测评之后认为是在0至5度这个温度区间扛得住的大衣，分别来自 Fabric 和 Vermo。这2件之前是有在视频里面讲过的，所以在这里就给大家看一下展示，不多说了。那么对于5至10度的外套来说，考虑到这个天气确实是会在南方出现的多一些，而南方的冬天呢是没有供暖的。当时在北方的时候，我的穿搭思路可能会是我一个比较薄一点的衣服，然后外面套一个很厚的外套，因为我屋子里面很暖和，而外面很冷。但是在南方的话，你在里面你穿很薄的内搭，我觉得是不太现实的。考虑到这些因素，我帮大家找了以下几种衣服。首先第一种就是既能当外套又能当内搭的外套，这种衣服我想就是说你平时呢，如果要是你大外套里面缺一件厚内搭，你也可以把它当内搭穿着，你再冷你还可以往外裹。然后如果你要是说我有点热了，你还可以把它敞开，里面有个东西你还可以这么穿，我就觉得很方便。我这里要推荐的就是来自于 Moro 2的这一件拼色开衫。小的时候妈妈说要找到一个可以包容我一切缺点的人，但是长大之后只想要一件能包容我一切的外套，这件外套就是它了。它的配色好看，叠穿方便，啥都容得下，而且还暖和的恰到好处。第二种我想给大家找到的就是那种能一套穿起来就走，完全不用考虑搭配的外套套装。在这里呢，要推荐是来自于 Liam 的这一套灰色套装。我最喜欢的衣服莫过于那种不怎么需要我动手，也不怎么需要我动脑子的衣服，而这一套就非常完美的满足了我这种大懒蛋的需求。里面穿上一件白乎乎的衣服，然后上下一套，下面再来一双非常容易蹬进去的短靴或者乐福鞋，你的同事看到你都要惊呼，我的天哪，他长了一张看起来好像今天早晨多睡了半个小时的脸。第三种我想给大家找到的就是那种在里面你穿再臃肿再厚的衣服，它都不会显得你臃肿的薄外套。这里我要推荐的是来自于 Rose Lilly 的这一件漂亮大衣。去年呢，我其实就已经声情并茂的推荐过它，除了不能在5度以下穿之外，这个东西没有任何的缺点。我为什么会知道它不能在5度以下穿？因为这一件也差点在零下5度的冰场里面把我冻哭了。这个衣服
但除此以外，在适合它的季节下，这件衣服真的非常牛。如果要是大家点开详情页，就会发现这件大衣棕色和黄色的面料是不一样的。棕色这件大衣里面呢，有加5%的羊绒。那么这个时候呢，可能有些朋友就会想，我的天呐，这个羊绒它加进去，那这件大衣肯定保暖性上比那个浅色的更厉害吧？我可以非常肯定的告诉你，这2件衣服穿起来那真是一样冷。就是我明明白白的说了，不要指望这件衣服在5度以下的气温里面救你于水火之中。但是呢，从这件大衣的这个例子上，我们就可以发现，其实不是所有大衣面料的选择都仅仅是为了保暖性这一个目的。比如说这件大衣，它深咖色的版本里面加了5%的羊绒跟10%的桑蚕丝，这是因为第一，深色呢容易显得没有光泽，有点沉闷，加入桑蚕丝可以有效的让这个面料看起来不那么暗，没有那么哑光。而加入羊绒是因为一个非常神奇的知识啊，就是哪怕是同成分的布料，深色的版本手感也会摸起来比浅色的版本更硬更重，所以这个里面加了5%的羊绒是为了让它的手感摸起来更软和。这些成分它不是为了保暖存在的，而是为了质感存在的。它们的少量存在不会对衣服的保暖性产生明显的影响，因此单纯的用这个东西它不是100%羊毛了来粗暴的否定这些混纺面料，我个人觉得是欠考虑的。那么接下来要推荐的一个类目就是脏了之后非常好打理的外套。这里呢要推荐的是这一件以前露出过的来自 Anvisno 的拼皮外套。在这里为什么要拿它出来说呢？因为这是我翻遍了我手头所有的外套之后找到的唯一一件可以水洗的衣服。但是注意啊，是可以水洗，不是可以机洗。你可以手洗，但是不要把它扔进洗衣机。除了这个之外呢，可能还有一些皮质的外套也是属于比较好打理的，因为如果脏了你擦也基本就掉了。但是只要是加入了像羊毛这些东西，就不会太建议碰水了，要拿出去干洗。最后还想给5至10度这个区间的朋友们推荐一个合上穿非常好看的外套，就是来自 L.M 的这一件灰色的。这件外套你敞开穿一般，但是合上穿真的绝了。就是我上身完了之后，我把它敞着我就觉得普通，我把它合上完之后我说哇哦，这个东西真的有点东西。版型做的特别适合系带穿，因为它虽然是一个短款，但是它的那个布料特别的不省，所以它下面那个摆是足够多的。你把面料一系，下面那个小裙摆利落的就散出去了，不会像有些短款面料你系上完了之后，下面的裙摆因为太窄了，所以你只能箍在身上，看起来特别的不潇洒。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非常谢谢大家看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尽量见。如果要大家对面料感兴趣，也可以来看我明天的直播。如果要大家对我的直播感兴趣，点击下面的预约按钮，下面我们让冰场的菊娜再给大家强调一遍，大家可以点击视频下面的预约按钮，点击的越多，我们越好跟他们谈备货。谢谢大家的支持。